三二一，哇！2024青龙亮曲嘉年华正式开始。市长谢国梁带领市府团队，结合基隆区域会等单位，正式启动基隆亮曲嘉年华音乐会。首日邀请到强大卡司，包括陈世安、徐佳莹、基隆出生的金曲歌手伍思艾等人浪漫献唱，吸引许多市民和外地游客坐在大草地上，一起享受这场在基隆山海美景环抱下的浪曲音乐会。我心跳贝贝呀，走三关，我开我所有会把我的心脏变得更坚强，就是觉得有山有海，然后有这个草地可以让小朋友奔跑，非常的好。其他朋友，我们今天有放在是有带吃的吗？还有在这边啊，买这边很多市集的活动。这边是很亮曲摇滚区，是吗？有，我们刚刚就是吃的都在市集那边买的，一定要力挺一下，觉得很棒，就是很舒服，这样整个超大的舒服，还可以用这个野餐垫，对，就不会脚不会酸了。真是基隆好棒哦，我都想搬来基隆了。举起双手 ，Come on！ 那欢迎大家今天来基隆参加基隆 Lunch 的连续两个晚上的我们的演唱会。基隆办演唱会就是有一个独特的地方，就是有山有海，这个是其他地方的演唱会比较没有的。那我们希望发挥基隆的特色，让大家玩得开心。今天呢，也有非常多的市集，让大家可以边吃边听，边听边吃。那希望大家玩得开心。今天也有很多很强的卡司，不管是市民好朋友还是外地来的观光朋友，希望有空就在基隆走走玩玩，记得要消费哦，促进一下我们基隆的景气。再次谢谢大家，欢迎大家来到基隆 Lunch， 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他听见我了我，但是他并不晓得，遍体鳞伤的我，一天也没再爱过。那女孩对我说，说我是一个小偷。其实这是我上次以来看过最多一次人潮了。然后其实今年刚好也是我们索管季第20周年，然后其实去年也在潮境海湾节那边主办嘛，然后其实今年就想要扩大一点，所以特别跟文化观光局一起合作，然后也请了那么多重量级卡司哦，然后也让今天的人潮真的是爆场。文化观光局跟产业发展处一起整合，针对我们基隆的夏天做一次个整体的全面行销的推广，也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推广，能够让更多的好朋友来到基隆，不仅是欣赏我们吃我们的海鲜之外，也可以看我们更好的一个海景。渔港周边还安排了许多美食特产餐车市集，也带动周边店家的消费商机。晚上360秒的烟火秀，更是将活动带到最高潮。现场观察，这场基隆浪曲音乐会嘉年华充分展现了基隆山海的浪漫特色，获得民众大力肯定。周边店家也感受到八斗子渔港碧沙泊区这里好久没有这么热闹了，感谢市政府用心推广地方特色活动，让所有参加的民众共同在基隆度过了快乐的夏日夜晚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、丁克宇基隆报道。